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andy。 这个影片呢要跟大家介绍 Convenient 神奇建成麦克笔快速入门篇的单元二哦。那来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个单元呢是要跟教大家呢，这支麦克笔就是可以依照你的就是接触的时间长短，可以所呈现出来的建成效果的不同哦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混色时间表，这个混色时间表呢是 Sandy 自己画出来的。那它实际真的能做出就是依照时间不同所呈现出来的效果不一样。比如说像这个零秒的，零秒就是你没有接触混色笔头，单一个画出来的单一色。然后接下来就5秒、10秒、15秒。20、25、30、35，它就是可以，比如说五秒就是你笔头接触只有五秒，然后只有一下下，所以它透明色系的地方很少，然后再来越来越多，它透明色系的效果也会越来越长。那你就可以呢依照你的就是想要的效果，比如说你想要淡色系多一点，你接触的秒数就可以长一点。那比如说你是在画大面积的话呢，你也可以接触的时间长一点，所以它的透明色系就会维持的比较久，然后再来越来越深越来越深。那你如果是像小面积的话，像可能一片小叶子或者是小花瓣，你就可以接触一下下，就是可能5秒、10秒、15秒，这样一点点的渐层效果，你的就是面积的部分就会呈现出比较平均的渐层色哦。那接下来呢就由 Sandy 实际来画给大家看这个依据秒数的不同所呈现出来的效果哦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零秒的，就是刚刚这个零秒，就是我完全没有接触混色笔头，单一个颜色所画出来的颜色效果。那接下来呢我画一个五秒的给大家看，接触五秒的，那一样这个打开笔头，软毛刷笔头加上无色的混色笔头，两个垂直90度相接在一起，一定要垂直90度哦。然后我接触5秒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呢打开，那它的头就基本上就已经有混色了，这是五秒的。那我现在实际来画给大家看一下，画的时候呢就是一样是慢慢的，然后有一点重叠前面的一笔画，然后慢慢往后画。那因为是五秒，所以接触的很短，那它前面透明色的部分就很少很少，然后后面就会很深，越来越深，像这样子。然后这就是五秒的效果，一点点的透明色系。那接下来呢我来接触一个15秒的给大家看，笔拿直，两只接触在一起，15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好，那笔头已经混色了。那接下来呢就画给大家看15秒的，可以看一下它前面的透明色就比刚刚五秒多了很多了，然后一样慢慢的画，然后有点重叠前面一笔画，然后笔记得不要拿太斜哦，要拿直一点，尽量拿直，这样你画出来的效果才会比较好，这是它一个就是小技巧。这就是15秒的效果，看跟5秒就有差别。那接下来呢我来接触一个25秒的给大家看，两支笔拿直相接在一起90度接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。好，25秒就可以打开，那看到笔头它混色透明色的面积就越来越大。那接下来就上色给大家看，这是25秒的部分，你们会慢慢看到它的就是透明色会比刚刚15秒的还多很多，就可以这样。
一样就是慢慢的画，然后有点重叠你上一笔画的部分，笔要拿直一点，然后慢慢的往后画。那大家有看到这是25秒画出来的效果，然后这是0秒，就是完全没有接触，然后这5秒、15秒、25秒所呈现的透明色的面积就会不一样。那这就是呢这个单元要教大家的，就是依照你接触的麦克笔接触的秒数的不同，所呈现出来的效果就会不一样哦。然后这个单元呢就到这边结束，那大家赶快拿起你的麦克笔试试看吧，那下个单元见咯，拜拜。